花莲一间安置机构防指控虐待囡仔，讲有囡仔从别离的轮椅顶撒出去曝日，甚至甲因饲的食物拢已经臭酸了。花莲县政府讲9月初会开会来处理。查甫囡仔坐伫轮椅，骹手啊拢红白条条，就安尼红等伫门骹口。这个状况竟然出现伫花莲一间经营60多档出名的安置机构。他会绑住，然后在那边晒太阳。在篮球场不准他尿尿，就给他包尿布啊。他晒到中午，然后中午休息1个小时之后又继续晒。然后吃饭的时候给他吃那种，等一下吞，谁喂他？园长喂他。防指控不当管教机构的执行长，伫群组内底打出相片，了后阁收倒转来，甚至阁起笑讲体验骑日轮椅，阁发现过将医生剥离，要求伊徛伫资源回收桶的内底。那个警长叫他把他的手绑起来。用那个透明胶带绑起来，然后还在那边说什么哦，你像哆啦 A 梦嘞。今年4月到5月时阵，代志小连续发生，而且这间机构是长期以来得到不少外界资助，也搁在面下煞敢若予囡仔真歹过日。只要说不好听，他就会被拿那个热熔条啊打我们的手心，他会打在背上，常常会留疤的就会打在那种衣服都盖得到的地方，也会被师傅打，他来丢我们的木头鱼那种。李伟更加透露讲，这间机构管理的高层互相拢是亲情，袂输是一个大家族啊咧看，而且各那边的评价拢敢若平等。董事长、董事、常务，甚至院长都是家族企业的这样状态里边，那我怎么敢去反映事实？我若反映的话，我会遭受到什么？在出现问题的时候呢，县政府却没有作为，持续的让他做这些辖内的一个安置。预计9月初左右会召开最后的一次的会议，就会做出相关的处置。高条件的囡仔实在是想袂到，要享受家庭的温暖，竟然这么困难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